相传在印度有一条绝不能打通的隧道，如果一旦打通，里面的邪灵就会降临人间，大开杀戒。当地的村民守护隧道已有上百年，可如今城里来的开发商硬要挖通这条隧道，原因很简单，他们想要开发此地来谋取利益。见当地的村民不肯妥协，开发商只好请来雇佣兵镇压。可谁知村民们不仅不怕，反而拼死与雇佣兵对抗。为了控制局面，雇佣兵只好将整个村的村民全部屠杀，甚至就连房屋也都全部摧毁。与此同时，村里的神婆带领仅剩的八位村民依然坚守在隧道口。我们团结后，过来的一定给团结过来的谢谢了，什么那个这个。神婆好心劝告，可这些雇佣兵显然不相信神婆的话。然而就在这时，不远处突然响起一阵爆炸声，雇佣兵还以为是村民发起的攻击，于是他们二话不说，立马就对隧道前的村民展开射杀。就这样，神婆和村民们死在了乱枪之中。担心村民们没有死透，指挥官朱莉还贴心地给每个人补了一枪。眼看准备工作已经差不多了，于是开发商丧彪立即下令工人开挖，很快挖掘机就将隧道口打通。随后一支20余人的施工小队就进入了隧道，可刚进入没多久，工头就听到对讲机传来一阵诡异的笑声，紧接着对讲机就失去了信号。还没等众人反应过来是怎么回事，只见一名工人踉跄着从隧道内走了出来。然而当工人走出洞口的那一刻，在场所有人都吓傻了，没想到这个工人是抱着自己的肠子出来。指挥官朱莉意识到隧道内很有可能还藏有其他村民，于是他立即集合小队，打算进入隧道将剩下的村民全部杀掉。然而诡异的是，当朱莉带领小队进入隧道后，里面竟一个人影都没有，并且在隧道的深处时不时还有断断续续的歌声传出。随着小队向隧道深处走去，外面的监视器信号也开始变得微弱。没多久，小队就在地上发现了一面英国国旗，看上去应该是殖民时期留下的。然而就在这时，一名队员又有了新的发现，只见一个着装十分怪异的人影出现在众人面前。朱莉上前问话，可那人影一动不动，紧接着监视器的信号就彻底中断。只听隧道里传出一阵撕心裂肺的惨叫声，就在众人不知所措时，好在有两名幸存的队员逃了出来。队长罗德见状赶紧上前询问，可谁知这两名队员已经无法开口说话。罗德命令其他人照顾伤员，而自己则带着手下进入隧道营救朱莉。一路上罗德和手下警惕着观察着周围，好在没多久两人就发现了躺在地上的朱莉。看上去朱莉似乎受到了很严重的惊吓，并且眼睛还一直盯着上面看。罗德打着手电朝上面看去，只见无数具尸体被镶嵌在了洞底。罗德和手下吓得尿不湿都湿了，两人赶紧拉上朱莉逃跑，而那些干尸在后面拼命的追。就在三人快要逃出隧道时，一只干尸突然将手下扑倒，接着就将手下的小腿咬断。罗德见状立即举枪射击，击退干尸后，罗德成功带领两人逃出了隧道。外面的队员见状赶紧上前接应，接着小队就迅速撤离。然而就在这时，隧道口突然出现了火力输出。罗德本想驾车逃离，可没想到他们的车辆竟然全部被烧毁。此时身后的怪物们还在不停的攻击。这时工头丧彪表示，在前方不远处的树林中有一处军营，大家可以暂时到那里躲避。很快小队就穿过树林来到了军营，可他们不知道树林中正有几只高达3米的怪物在盯着他们。小队好不容易跑到军营门口，可却发现大门根本打不开。这时里面突然传来女人的声音，女人表示他们可以放小队进来，但受伤的人员必须要丢在外面。然而话音刚落，树林中的怪物就再次向小队发起了攻击。丧彪的妻子不幸中弹，情急之下小队只好破门而入。进到房间后，罗德立即命令队员把门窗全部封死，可此时谁也没注意到有两个村民竟趁机偷走了丧彪妻子的尸体。很快小队就完成了防御工作，但奇怪的是外面的那些怪物在看到小队进入房间后居然放弃了攻击。大家见状也终于松了一口气，不过指挥官朱莉似乎出现了问题，自打从隧道出来后，他整个人看起来衰老了许多，而且精神也变得不正常。由于朱莉无法指挥小队，所以就由罗德代替他工作。
刚才侥幸逃出隧道的队员已经死亡，于是罗德立即命令队员将尸体处理掉，随后两具尸体就被抬进了卫生间。可没多久，处理尸体的胡子哥就发现了不对，他看到刚刚还在裹尸袋里的尸体居然自己出来了。胡子哥还以为自己看花了眼，他刚要准备离开，然而下一秒尸体竟然又消失不见了。随着镜头缓缓转向胡子哥，只见那两具尸体已经来到了他的身后。而与此同时，正在开会的几人突然听到胡子哥的惨叫，于是罗德立即带领队员来到卫生间查看，可没想到此时的胡子哥已经惨死在了卫生间，并且肠子还散落一地，看上去就像是被某种动物撕咬的。几人忽然想到，胡子哥很有可能是被这里藏起来的村民杀害的，而不见的尸体也很有可能也是他们偷走的。于是小队立即分头对这栋房屋进行搜索，很快罗德就发现了一扇反锁的大钢门，他敲门询问里面是否有人，果然里面传来了村民的声音，可村民并不打算给罗德开门。没办法，罗德只好尝试用火枪把钢门烧穿，他一边烧一边质问村民为什么要偷士兵的尸体，得知尸体不见，女人瞬间慌了，随即他就打开大门把罗德放了进来。女人告诉罗德，他们并没有偷士兵的尸体，如果尸体不见了，那肯定是发生事变自己逃走了。紧接着女人就向罗德展示了丧彪妻子的尸体，只见尸体全身被白布包裹，并且身上还插满了钢钉，眼前的一幕吓坏了罗德，罗德立即举枪对准了女人，女人连忙表示这样做是为了大家的安全，原来只要被外面的丧尸咬伤或者抓伤，几小时后受伤的人都会变成丧尸，由于丧彪的妻子是被丧尸的子弹打伤的，所以他们也不确定尸体是否会尸变，只能用钢钉暂时控制住，而刚才之所以不让伤员进来就是因为这个原因。女人让罗德放心，至少现在这里是安全的，因为他们在外面点燃了神像，并且还用姜黄粉圈住了军营，只要神像不熄灭，姜黄粉还在，那些丧尸就无法靠近。现在当务之急是要赶紧找到那两名尸变的队员，然后将他们处理掉，不然大家都会有危险。一开始罗德对女人说的话还有些怀疑，可当他准备处理胡子哥的尸体时，胡子哥却突然睁开了眼睛，还好罗德反应快，及时解决了胡子哥，原来女人说的都是真的，容不得多想。罗德赶紧将此事告诉了队员，可队员听后却认为罗德是被村民蛊惑了，不管罗德怎么解释，大家就是不相信。与此同时，丧彪的女儿小美正在房间休息，这时她突然听到了一些奇怪的声音，定睛一看，原来是变成丧尸的队员爬进了房间。听到动静的罗德赶紧冲进房间营救小美，他拼命地推开丧尸，接着就将小美拽出了房间。此时女人也闻声赶来，在女人的帮助下，罗德成功将丧尸堵在了房间，随后他带领女人和小美来到大厅，接着就把队员尸变的事情告诉了所有人，可大家还是不相信罗德。然而就在这时，之前被咬伤的队员马克也来到了大厅，他让大家不要相信罗德的话，并表示这里根本就没有丧尸。然而话音刚落，女村民就将一把姜黄粉撒在了马克脸上，只见马克瞬间尸变，紧接着就朝一名队员扑了上去，这下大家终于相信了罗德。来不及思考，队员们立即冲上前把马克控制了起来，可让大家没想到的是，变成丧尸的马克居然还能说话，他像是被某种意识操控，随后就说出了那个隧道中的秘密。原来在100多年前，有一个名叫克莱尼加布里埃尔奇混迪特洛夫斯基的将军，当年他带领部队修建隧道，结果反抗军却把他们困在了里面，但克莱尼加布里埃尔奇混迪特洛夫斯基将军不是一个会被轻易吓到的人，他使用了黑魔法召唤出了邪恶的山神，为了能获得山神的神力，克莱尼加布里埃尔奇混迪特洛夫斯基将军竟然亲手将自己的儿子献祭，当他获得神力后，他就把自己的士兵全部咬死，之后那些士兵就都变成了丧尸。好在当地的村民有镇压丧尸的方法，他们代代相传一直将其封印在隧道之中，直到开发商丧彪挖通了隧道，丧尸军团这才重见天日。得知真相后，罗德立即将小美房间的丧尸抓获，接着他就把三个丧尸全部烧死，大家本以为这样就安全了，可就在这时，更可怕的事情发生了，没想到外面竟然下起了大雨，只见神像瞬间被浇灭，姜黄粉也被冲散，没了神像和姜黄粉的保护，埋伏在附近的丧尸立即击鼓助威，只见大批丧尸正在朝军营一步一步逼近，